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百科太太。很多人都有过咳嗽多痰的难受经历，喉咙里总感觉有吐不完的痰，想吐又吐不出来，让人非常懊恼。咳嗽痰多是呼吸道疾病的常见症状，痰是呼吸道分泌出的粘液，通过咳嗽把痰排出，可保持呼吸道清洁和通畅。若不排出，不仅疾病难愈，而且容易堵住呼吸道，造成呼吸不畅。今天小编将跟大家分享一个能够帮助大家止咳化痰的小偏方，而且健康又美味，大人小孩都爱吃。这个偏方就是冰糖雪梨。中医认为梨子性微寒味甘，能生津止渴、润燥化痰，主要用于肺燥干咳之症。梨还有化痰、镇静神经功效，对于高血压、心脏病、失眠多梦患者也有良好的辅助疗效。梨子要煮熟后才有治疗咳嗽和化痰的效果，这是因为梨子属于凉性水果，因此并不适合脾胃虚寒的人食用。如果没有将梨子煮熟后食用，就对因风寒引起的咳嗽没有任何疗效，而且可能还会加重风寒咳嗽患者的病情。因此最好将梨子煮熟后食用。梨子煮水食用能够降低它的寒性，让性子转温和，而且煮熟后同样有清热止咳、润肺化痰的功效，是非常适合男女老少食用的止咳化痰妙方。为什么要配上冰糖呢？中医认为冰糖有养阴生津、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冰糖对咽喉部有良好的湿润和物理治疗作用，有利于局部炎症治愈，并能解除局部痒感，有利于止咳和祛痰。因此将梨子跟冰糖一起煮水喝，止咳化痰的效果将会大大加倍。那这个冰糖雪梨该怎么煮呢？大家可以将雪梨拿去炖着吃，也可以用它来煮水喝。小编比较喜欢用它煮水喝，它的做法很简单。我们先将梨子清洗干净，然后将它切块。记得要将梨子的内壳挖掉，不然梨会变酸，影响口感。注意不要将梨子的皮去掉，梨子皮和梨子肉一样具有多种功效。梨皮具有清心、润肺、止咳、降火、生津、滋肾、补阴功效。然后将梨子放入锅中，倒入2杯水，开小火煮20分钟。20分钟后倒入一些冰糖，记得不要放太多冰糖，不然对健康不利。然后继续煮10分钟，然后就可以关火，拿出来食用了。早晚服用1碗，等到症状得到改善后，就可以停止食用了。如果大家觉得我的视频对大家有帮助的话，记得按赞还有订阅我哦，也记得按下小铃铛，才能在第一时间收到我的最新视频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拜拜。